我的问题是，我们看过那个电影叫《深夜加油站遇见苏格拉底》嘛，然后就是那个年轻人他出车祸之后，不是他说了一段话嘛？他说从今以后我就要把自己奉献出来，然后做利益别人的事情嘛。然后结果那个苏格拉底就叫他继续练那个吊环嘛。这一点我不是特别理解。我觉得好像在我们书院。如果有新义工过来，都会有，不会说你擅长做什么，那你在这里发挥，而是让他们学会平凡，或者是下厨房，或者是搞卫生。所以，我想请问郭老师，这个，他那个是啥意思啊？为什么要让他继续练吊环？谢谢郭老师。好。他来到那个阶段，他已经是受过严重车祸之后的情况嘛，也就是原来那个年轻人他是很自负、很自傲，瞧不起苏格拉底，瞧不起这个老头子。啊，虽然他知道这个老头子很有智慧，也为他好，但是他一方面内心有些瞧不起，有所不服，也带有一些傲骨，带有傲骨。好，当有自我有傲骨，这个苏格拉底要协助他真正要，因为你没有柔软下来，没有虚心学习的话。没办法协助你进一步的去做生命的突破成长，所以他是希望他能够真正虚心学习，柔软下来。但是前面他想要，但是在这个过程会有一些痛苦，所以他就不想要。后面他就走上叛逆，叛逆之后，后面出了车祸，啊。出了车祸之后，这个对他来讲是一个很重大的打击、痛苦、冲击。啊，也是因为有这样的重大冲突、痛苦、打击，他才会要比较柔软心下来，愿意虚心接受调教。因为他知道说，这个老人他有很多的智慧，很多可以帮助他，所以这时候。经历重大的冲突、挫折、打击、痛苦之后，他才会学会柔软下来。好，这时候苏格拉底才能够真正用比较严格的方式来调教他。那为什么他还是鼓励他继续做那方面呢？因为一个就是他看到这个年轻人，他骨髓里面。他就喜欢这些运动，这是他的所谓他的有他的天分，有他的兴趣。如果让他去学其他的，他可能要更辛苦。还有，他也不希望这个年轻人把自己变成为一个有残废的人，他不希望他心里是一种残废的心理状态，所以鼓励他。继续挑战，把不可能变成可能。因为他看到这个本来就是你骨髓里面，你本来有的那种兴趣擅长，啊，你怎么样把不可能变成可能？这个是让年轻人去不断的去自我挑战，就这样。OK，好。好，谢谢郭老师。但是那个很苦啊，苦。如果他没有那个严重的车祸，他也很难这么样柔软下来，愿意接受调教啊，很难。
所以人一般人往往都具有很强烈的叛逆性。当你的叛逆性越强，你后面就会有很多的痛苦来折磨你。你的个性越强，个性越硬，好，后面就会有越多的境界要折磨你，就这样。啊，那些境界也是你感召过来，因为你个性太强，没有那些强，没有那些更强悍的境界的话，你就是不容易觉醒啊。所以那些逆境一样，都是也是自己去感召来的。OK。